渴望，我是多么的渴望在春天盛开。盛开虽然还要经历一场花没花谢花满天的凄凉，即使化作尘泥，我也要追逐春天的爱。期待，我依然还是那么热切地期待着在春天盛开。沉湎在冰冷的冬季，做一个温暖盛开的梦，梦里有迎春花、黄土地，梦里有酒旗招展的杏花村，梦里有桃花源深处的落英缤纷。复苏，暖暖的春风轻轻吹来，微微睁开眼，绿意已将田野浸染，万物生灵终于挣脱了白沙裹身的冬天。请在阡陌上等我凯旋，我将踏着二月的风走向春天。生长，在春天里蓬蓬勃勃地生长，每一寸的向上拔节，都是为了在最美的季节争奇斗艳。我努力地摄取着天地间的精华，用怒放的笔触描绘一幅五彩缤纷的画面，在湛蓝的天空下盛开，花蕾满枝，洋溢着我无怨无悔的情怀。我的每一次呼吸都吐露着对春天的挚爱，我的每一次心跳都是为了隆重登上春天的舞台。在绵绵的春雨里盛开，怒放的生命汇聚了比彩虹还要绚丽的色彩。在细细的春风里盛开，娉婷摇曳的身姿炫舞着春潮浩荡的节拍。在春天盛开，团团紧簇的花朵犹如燃烧的火炬，为北归的大雁将天空照亮。在春天盛开，为蜜蜂蝴蝶搭建一个万山红遍的新房。在春天盛开，与百鸟合唱，吟唱一曲繁花似锦，鸟语花香，这是春天最美的交响。在春天盛开，一株株一树树迎着风雨傲立在旷野之上，像战旗，像勇士，开得轰轰烈烈，谢得英勇悲壮。盛开，我知道每一次的盛开终究躲不过春意阑珊，绿肥红瘦，即使片片芳菲随水东流，我依然执着地盛开。盛开向着太阳盛开，昂起高昂的花冠，笑迎未来。在心中点起火焰，我仿佛